我们也知道呢，花样滑冰也是一个非常艰苦的项目。你也经历过很多伤病，比较严重的伤病，在这个过程当中，有没有想过放弃？没有，我从没有想过退役，甚至在很长一段时间不顺的时候，会有一些不好的情绪，但我从来没有把这当回事儿，或者说可能退役什么的。我想滑冰。